阿拉德发起了高烧，达利紧急去往医院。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视频。上午，阿拉德有些哭闹，玛利亚姆已经觉察出小家伙不对劲，特意来告诉达利，孩子发烧了，需要去一趟医院。天空阴沉沉的，随时随地都要下雨，而高海拔地区这2天有降雪，还不知道路况如何。但阿拉德此刻发烧，还是看病最重要。玛利亚姆一脸的焦急，达利也赶忙进到房间里，开始收拾外出需要带着的东西，要给阿拉德带点替换的衣服。因为没有汽车，出行不便，玛利亚姆为此事担忧。达利打算先回村，借一辆汽车开着进城。阿拉德一直在喊嗓子疼，看样子十有八九是扁桃体发炎了。好在他精神状态还算不错，可家里偏偏没有治疗相关症状的药，而且他们向来没有提前备药的习惯。不够。达利满脸写着担忧，他此刻盼望着阿拉德能快点康复。就在这时，玛利亚姆拿着阿拉德要替换的衣服从屋里走了出来。放眼望去，门口只有那辆拖拉机，无奈之下，他们只能开着它回村。刚刚下了一场雨，道路却因此变得糟糕透顶。去往达利家的路满是泥泞，每走一步都十分艰难。这样的出行方式对于阿拉德和玛利亚姆而言实在是暗藏风险，毕竟拖拉机并非专门设计的交通工具，还是买辆2手代步车，这是更为稳妥的选择。况且玛利亚姆已经学会了驾驶汽车，往后无论他们要前往何处，有车代步，带着阿拉德一同出行都会便捷许多。当拖拉机驶到村口时，达利停下车，转头让玛利亚姆和阿拉德下车。原来他早就提前联系好了进城的汽车。此时此刻，当务之急就是带阿拉德去看病。小家伙脸上的伤都还没痊愈呢，现在又染上了感冒，真是让人心疼不已。高海拔地区还在持续的降雪，道路湿滑，他们走得格外小心，所以这趟进城耗费了不少的时间。抵达城市后，此前已经预约好了医生，不过距离看诊时间还有段间隔，于是玛利亚姆决定带着阿拉德先去采购杂货。此时的阿拉德嗓子早已沙哑不堪，就连说话的声音都变得异常嘶哑。玛利亚姆先为阿拉德挑选了玩具，可爱的玩具瞬间吸引了阿拉德的目光，小家伙的精神头一下子就提了起来。玛利亚姆对阿拉德的小愿望是有求必应，不管是好玩的玩具还是美味的零食，只要阿拉德看上了，玛利亚姆都会毫不犹豫地买下来。到了预约好的时间，玛利亚姆带着阿拉德来找那贾菲医生。这位医生十分和善，一见到阿拉德就亲切地和他聊起天来，还对他吹哨子的本事赞不绝口。医生初步判断阿拉德可能是着凉才发起烧来。阿拉德穿的衣服太少了，抵御不了寒冷的侵袭。阿拉德乖乖地配合医生，十分听话。医生为他进行了检查。玛利亚姆说，阿拉德晚上咳嗽得很厉害。这次阿拉德不仅要输液治疗，还要持续的用药，
家里什么药都没有。医生询问过后，给阿拉德开了处方。尽管内心满是恐惧，阿拉德还是努力让自己配合着打针。毕竟，打针可是每个孩子都打心眼里害怕的事儿。当尖锐的针头刺入皮肤，那股钻心的疼痛瞬间袭来，让他忍不住哇的一声哭了出来。不过，只有乖乖打完这针，自己才能快点好起来。全程都是玛利亚姆陪着阿拉德在看病，好在阿拉德还算是听话的，输液的过程也算配合。这会已经输液完成，但由于阿拉德咳嗽得太严重，医生建议他雾化治疗。这会阿拉德安静了下来，玛利亚姆一上午都忙碌奔波，此刻也疲惫异常。好在阿拉德及时得到了治疗，等回家后再按时吃药，应该很快就能好起来。从诊所出来，阿拉德便突然猛烈地咳嗽起来，咳声急促沉重，脸上满是痛苦之色。天气很冷，阿拉德穿的还是太单薄了。玛利亚姆带着阿拉德买了些生活所需，后来就和达利在街头碰面，他们准备去拜访帕丽莎。天空还下着淅淅沥沥的小雨，大家站在雨中相互问候。帕丽莎搬到城市来居住了，但她住的地方目前非常简陋，看来要重新盖新房子了。帕丽莎说，盖房子期间，她不得不住在这里。如果雨下得特别大，她会去邻居家暂避。自从帕丽莎搬家后，玛利亚姆还是首次到访。帕丽莎的女儿燕子睡着了。这样的天气，还是冬季，住在简陋的棚子里，条件着实艰苦。不过帕丽莎很快就能在城市里有属于自己的房子了。玛利亚姆也为她感到高兴。帕丽莎很热情，准备了热红茶，让他们喝杯茶，去除身体里的寒气。而玛利亚姆已经怀孕8个月了，用不了多久，她的女儿也即将出生。阿拉德状态看起来不错，没怎么咳嗽了。一到帕丽莎家中，他就开启了吃模式。虽说还在生病，可这胃口却丝毫不减。仿佛那些美食有着治愈一切的魔力。帕丽莎提醒阿拉德要少吃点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